我们利用 DVD Studio Pro 呢，能够为 DVD 添加多轨的字幕。如何来制作这些字幕呢？您可以在字幕轨上面通过鼠标右键来一个个的添加 Subtitle， 然后把您的内容打进去。当然您也可以利用 Final Cut 导出一个标准的 STL 文件。来供 DVD Studio Pro 导入。好，我们在这里 Import Subtitle File。好，我们导入刚才在 Final Cut 里头导出的一个字幕文件。OK， 这里呢我们导入了133行的字幕在这里。好，那么我们导入了这么多字幕之后呢，如果发现这些字体啊和位置啊我们需要做一些更改的话，应该如何操作呢？我们可以选择其中的一个双击，然后呢全选，在 format 这里呢选择 show font， 然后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，把这里改成25。好，然后呢来到 subtitle 的这个 panel， 一定要选择 general， 然后在 formatting 这里呢选择 apply to string。好，我们来看看是不是所有的字幕都自动的帮我们改好了。比如说刚才我们都不是25号字的，现在我们看全部都已经改成了25号字。OK， 那我们如何去改变这些字幕的这个背景色和前景色呢？也是双击其中的一个字幕全部选中，然后我们来到 Colors， 对，在这里我们可以选择 Text 的颜色，我们也可以选择那个空心字，也是描边的颜色，或者是它背景的颜色啊，这里好像有一点点小问题啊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它的颜色不会显示出来。好，我们现在描边的颜色改了。那我们先想要把这一个描边的颜色呢，应用到其他所有的其他的字幕上面去呢，我们在这里呢就要选择 Apply to String。记得了啊，在 Color 下面，如果你在 General 下面是没有用的 ，General 只管那些字号的大小。Apply to String， 啊，我们来看一看。是不是软件帮我们自动都改好了呢？一定要记得一个原则，你如果要改 font 的话，一定要在 general 的情况下去 apply to string， 然后呢，所有的那个字体的颜色啊、位置啊这些信息才会一次性更改好。如果你想改变这个字的描边还有前景背景的啊，就应该来到 colors 这里，然后 apply to string， 这两个 apply to string 是不一样的。